天风姤是易经64卦当中非常值得深思的一卦，因为它谈的不是明显的灾难，也不是正面冲突，而是人生里最容易让人失去警觉的那种状况。一个看起来很有吸引力的人，一个突如其来的机会，一段让你心动的关系，一件好像可以快速改变命运的事情，突然出现在你面前。姤卦的卦辞说：姤，女壮，勿用娶女。这句话表面上看起来是在说不要娶这个强势的女子，但如果把它放回人生里看，它真正提醒我们的是，当一股力量刚开始出现时，看起来可能很小，可是它的气势很强，欲望很强，吸引力很强。如果你一开始没有分辨清楚，等它进入你的生活、你的关系、你的事业、你的内心之后，它可能就不再只是小小的影响，而会慢慢占据主导权。姤这个字有相遇、愈合、突然碰上的意思。天在上，风在下，风行天下，无孔不入。风不像雷那样轰然震动，也不像火那样明显燃烧，风是悄悄吹进来的，你不一定看得见它，可是它已经改变了空气，改变了方向，也改变了人的感受。这就像人生里很多诱惑、机会、关系，并不是用危险的样子出现，它常常是以舒服的、亲切的，让你觉得被理解的，让你觉得终于有希望的样子出现。问题不在于相遇本身是坏事，问题在于你有没有足够的清醒，知道这个相遇会把你带往哪里。所以姤卦最核心的主题，不是叫人拒绝所有人，也不是叫人害怕所有机会，而是告诉我们，真正成熟的人不会因为一时心动就交出自己的判断权。大象传说：天下有风，姤，后以师命告四方。天之下有风，风行天下，消息传播四方。古代的君王看到这个卦象，就知道命令、制度、规范必须清楚传达出去，不能含糊，不能让风向乱吹，不能让小小的偏差扩散成整个天下的混乱。这放在我们的人生里就是一个很重要的提醒。当你遇到新的人、新的机会、新的合作、新的感情、新的诱惑时，最先要做的不是投入，而是立规矩。很多人在人生出问题，不是因为一开始就遇到很大的灾难，而是因为一开始没有界限。朋友借一点钱，不好意思拒绝；合作对象提出一点不合理要求，想说算了；感情里对方第一次越界，觉得也许只是误会；工作上第一次违背原则，心想应该不会怎样。可是姤卦告诉你，风一开始只是微风，但如果方向错了，吹久了，就会变成整个局势的变化。所以遇到姤卦，最重要的做法就是你要清楚告诉自己，什么可以，什么不可以，什么事情可以试，什么底线不能让，什么人可以来往，什么关系不能深入，什么机会可以观察，什么诱惑必须停止。姤卦的初六爻说：系于荆拟，贞吉，有攸往，见凶，雷始伏除竹。这一爻非常关键。荆拟是用来止住车轮的金属制动物，意思是说，事情刚开始萌芽时，就要把它稳稳止住，只要守正就吉祥。如果放任它继续往前发展，就会看见凶险。后面说雷始伏竹，瘦弱的猪看起来没有什么力量，却已经在蠢蠢欲动。这就是人生里最可怕的地方。很多问题一开始都不是巨大灾难，而是一点点征兆。一句让你不舒服的话，一次不守信用的小事，一个人对利益的贪婪，一段关系里不尊重你的细节，一个计划里不透明的部分，一个习惯里逐渐失控的欲望。初六告诉我们，问题刚出现时，不要说应该还好，因为真正的智慧不是等事情变大了才处理，而是在它还小的时候就看懂。如果你在工作上遇到一个合作案，条件看起来很诱人，但是对方说话不清楚，合约不透明，承诺很多却不愿白纸黑字，这就是姤卦初六。你要做的不是被利益带着走，而是先踩刹车，把规则定清楚，把责任写清楚，把付款、交付、权利义务讲清楚，能清楚就再谈，不能清楚就停下来。如果你在感情里遇到一个让你很心动的人，
但是对方忽冷忽热，关系不明，承诺模糊，甚至让你一直陷入等待与猜测，这也是初六。你要问的不是他到底喜不喜欢我，而是这段关系有没有尊重我，有没有让我变得稳定，有没有符合我的底线。人生很多凶，不是因为你没有机会，而是你把不该放进来的东西放进来了。九二爻说，包有余，无咎，不利宾。鱼在古代常代表阴柔、欲望，隐藏在水中的东西。包有余就是把鱼包住，控制住，收束住。这一爻的意思是，如果你能把这个刚出现的力量控制在适当范围内，就没有灾祸。但是不适合拿出来招待宾客，也就是不适合公开扩大。这一爻对人生的提醒很实用。有些事情可以私下处理，不要急着公开。有些人可以保持距离，不要太快引进自己的核心圈。有些机会可以先观察，不要马上大张旗鼓。有些感觉可以承认，但不能让它失控。不是每一个相遇都要发展成关系，不是每一个想法都要变成行动，不是每一个机会都要立刻宣传出去。如果你在职场上发现某个人有能力，但个性不稳，价值观不明，你可以先让他做小范围的任务，观察他的责任感与配合度，而不是立刻给他核心权限。这就是包有余。如果你心中有一个新计划，还没有成熟，资源还没稳定，市场还没测试，你可以先小规模验证，不要急着对外宣布，不要急着找一堆人加入。因为一旦公开，压力、期待、杂音都会进来，原本可以修正的小问题就会变成难以收拾的局面。感情也是一样，刚遇到一个人，心动是正常的，但是不要太快把对方带进你的家庭、金钱、事业、人脉与生活核心。你可以认识，可以观察，可以交流，但要保留界限。艮卦不是反对相遇，而是反对毫无防备的深入。九三爻说，豚母伏，其行次且，利，无大咎。这句话很有画面感。臀部没有皮肤，坐也不是，走也不是，行动艰难而不安。这代表一个人已经因为之前的接近而感到不舒服，甚至受到伤害，但还没有到不可挽回的程度。这也要告诉我们，当你已经感觉不对劲，当你已经觉得痛，觉得卡，觉得进退两难，这时候不要再骗自己，你要承认这件事已经让你失去安稳了。很多人在人生中最大的问题就是太晚承认自己不舒服。明明一段关系让你痛苦，你却说再忍一下；明明一份工作让你失去尊严，你却说再撑一下；明明一个合作让你一直焦虑，你却说也许会变好；明明一个习惯正在伤害你，你却说我随时可以停。九三的智慧是，痛感本身就是提醒。你不需要等到事情彻底崩坏才承认它有闷呆。利，无大咎，意思是有危险，但如果现在知道警惕，还不至于有大错。这代表你还有机会调整，你可以暂停，可以退回，可以重新谈条件，可以拉开距离，可以承认自己判断错了，可以把已经失衡的关系重新整理。在生活中，当你发现自己为了某个人不断内耗，为了某件事睡不好，为了某个合作一直担心对方会不会背叛，为了某个利益一直违背自己的原则，这就是九三。它不是叫你马上恐慌，而是叫你正视你的内在已经在报警了。九四爻说，包母鱼，起凶。九二是包有余，代表还控制得住。九四却是包母鱼，意思是你以为自己掌握住了，其实里面已经空了。原本该控制的没有控制住，原本该保留的资源已经流失，原本该维持的关系已经失去，原本该守住的东西已经不在了。这一爻很适合提醒那些只看表面不看实际的人。表面上还有职位，实际上人心已散；表面上还有感情，实际上信任已空；表面上还有合作，实际上利益已被掏空；表面上还有计划，实际上资源已经不足。起凶就是当你在空口之上还想发动行动，就会出现凶险。因为你以为自己有筹码，其实没有；你以为自己有掌控力，其实没有。
你以为别人还站在你这边，其实早就离心。所以遇到9四的情况，最重要的不是逞强，而是盘点真相。你要问自己，我手上真正有什么？人还在吗？钱还在吗？信任还在吗？专业还在吗？市场还在吗？感情还在吗？承诺还可信吗？如果答案是否定的，就不要硬推。不要在资源不足时贸然扩张，不要在信任已破时假装没事，不要在对方已经离心时还用旧方法控制，不要在局面已空时还想靠气势翻盘。很多人失败不是因为没有能力，而是因为不愿意面对包母鱼的现实。明明局势已经变了，还用过去的自信做现在的决定。构卦告诉你，真正的高手不是永远强硬，而是知道什么时候该停，什么时候该收，什么时候该重新补足资源再行动。95爻说，以起包瓜，含章，有允自天。起是一种柔韧的树木，瓜是柔弱而容易损伤的果实。用起来包瓜，象征用稳定、柔和、有韧性的方式，把容易变质、容易失控的事物保护起来。这一爻境界很高，它不是粗暴压制，也不是逃避问题，而是用德行、制度、涵养与智慧来收摄局势。含章是内在有光华、有文采、有德性，但不急着张扬。真正有力量的人，不一定要大声宣告自己的权威，而是能用稳定的气度让局面慢慢归正。有允自天可以理解为意外的好结果从天而降。当你用正式的方式处理危险，用柔中带刚的方式管理诱惑，用亲民而不粗暴的方式处理关系，事情反而可能出现超出预期的转机。这一爻对我们的生活建议是，遇到复杂的人与事，不一定要立刻翻脸，也不一定要放任，而是要建立一个能让事情被安放的结构。例如，一个团队里有人能力很强，但野心也很强。你如果直接打压，可能引发反弹；你如果完全放任，可能被他牵着走。95的方法是给舞台，但也给规则；给空间，但也有边界。让他的能力被使用，但不让他的欲望破坏整体。在感情里，如果你遇到一段强烈吸引，95不是叫你压抑自己的感觉，而是叫你用成熟的方式看待它。你要看清楚这段关系是否有责任，是否有尊重，是否能长久，是否符合你的价值。真正好的缘分不会只让你燃烧，也会让你安定。在事业上，95告诉你，当机会来临时，不要只靠冲动去抓，而要靠制度去承接。合约、流程、分工、财务规划、风险控管，这些看似不浪漫的东西，才是真正让机会变成果实的容器。上9爻说，构其角，令无咎。角是最刚硬、最尖锐的地方。构其角代表相遇到了最僵硬的位置，彼此已经不容易交流，也不容易融合。这时候如果还硬碰硬，就会有羞吝，有遗憾，有尴尬。但如果能知道界限，没有大的灾祸。这一爻很像人生中某些关系走到最后的状态。不是每一段关系都能修复，不是每一次相遇都能走到圆满，不是每一个合作都能继续，不是每一个机会都值得留下。有些人与事到了最后就是不合，就是卡住，就是无法再往前。上9的智慧是，不要把所有不合都当成失败，有时候保持距离就是最好的结果，不再纠缠就是最好的收场，不再强求就是保全自己。如果一段感情已经只剩争执，每一次沟通都变成伤害，彼此都用最尖锐的方式面对对方，那就不要再用执着包装爱。你可以祝福，可以放下，可以承认这段缘分走到这里，已经完成它该给你的功课。如果一个合作已经价值观不合，利益分配不合，信任也不合，就不要再硬撑表面的和平，清楚结束，清楚切割，清楚交代责任，反而能避免更大的灾祸。所以构卦从初6到上9，其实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人生提醒。
当一股新的力量进入你的生命，一开始要能止住，接着要能收束，感到不安时要能警觉，发现空洞时要能面对，掌握成熟时要能用制度承接，走到不合时要能放手。这卦最深的主题就是相遇之后谁掌握主导权。人生中很多事情都是从相遇开始的，你遇到一个人可能改变你的感情，你遇到一个机会可能改变你的事业，你遇到一个诱惑可能改变你的命运，你遇到一个危机可能迫使你成长。但相遇本身不是吉凶，真正决定吉凶的是你用什么状态去面对。如果你没有界限，好的相遇也可能变成消耗；如果你没有判断，漂亮的机会也可能变成陷阱；如果你没有原则，短暂的甜头也可能换来长期的麻烦；如果你没有自制力，小小的欲望也可能慢慢把你带离正道。构卦不是要你变得冷漠，而是要你变得清醒；不是要你拒绝所有缘分，而是要你学会分辨；不是要你害怕机会，而是要你知道机会也需要规矩来承接。当你遇到突然出现的人，不要只看他带来的感觉，也要看他带来的影响。当你遇到突然出现的机会，不要只看他能给你什么，也要看他会拿走你什么。当你遇到突然升起的欲望，不要只问自己想不想要，也要问自己承不承担得起后果。如果你现在正在面对一段暧昧不明的关系，构卦提醒你，不要让心动取代理智。真正值得的人会让你更清楚自己，而不是让你越来越混乱。如果你现在正在面对一个快速到来的合作机会，构卦提醒你，不要急着点头。真正可靠的合作，不怕把话说清楚，不怕把规则写下来，不怕接受检验。如果你现在正在面对一个让你很想突破禁忌的诱惑，构卦提醒你，越是强烈的吸引，越要慢下来。因为很多东西不是不能碰，而是你要先知道碰了以后会引发什么。如果你现在已经觉得某件事让你不舒服，让你焦虑，让你失去平衡，构卦提醒你，这不是你太敏感，而是你的生命正在提醒你该停下来看清楚了。天风构告诉我们，人生不是只有努力向前，也要懂得在关键时刻停住；不是只有打开门迎接机会，也要懂得在门口设下界限；不是所有来到你生命中的东西都应该被你留下。真正的智慧是在相遇的那一刻就看见后面的路。所以这一卦最后要送给大家一句话：风会吹来，缘会出现，人会相遇，机会也会降临。但你一定要记得，不能因为对方来得突然，就忘了自己原本要往哪里去。当你能守住自己的原则，构就是一次提醒；当你失去自己的主导权，构就可能变成危机。相遇不是问题，没有界限才是问题；心动不是问题，失去清醒才是问题；机会不是问题，没有制度承接才是问题。如果你曾经遇过一个突然闯进生命的人，让你心动，也让你混乱；或者曾经遇过一个看似美好的机会，最后却让你学到深刻教训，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经验。你觉得人生中最难分辨的是感情里的诱惑，事业上的机会，还是人际关系中的界限？也欢迎留言告诉我，你现在最需要用构卦的智慧看清楚哪一件事情。